近期呀，有一位藏家呀，也是看我节目啊，就是想跟我洽商啊，买我那件那个歌谣作品呢，他就提出来一个要求啊，让我保真，结果就被我就婉言拒绝了。那为什么我拒绝这位朋友啊？因为啊，这一说到这个保真的问题啊，这就说到一个在鉴定和鉴别过程当中啊，使用的这个方法问题。因为你像比如说我收藏啊，我使用的方法都是最基本、最传统的方法，就是类比法啊。所谓类比法呀，就是先分类，对吧？再对它进行比较啊，最后呢，再辨别它的这个年代和真伪。确切的说呀，就是包括科技检测这种手段在内，它也是类比法当中的这么一个分支。它只不过就是类比的那个对象啊。就是更微观呢，就是我们通过一般的感觉呀，触及不到的那些领域，可能用科学的手段呢，更能够检测这些东西的这个就是它的真实性吧。那为什么说我不能说就是让我保真的这朋友啊，总想让我把保真的这个问题说出来呀，拿我这个保真的承诺啊，去跟那个科学验证的结果对比，那我这点我肯定做不到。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根本我用的这方法就没触及到这个科学的检测，我怎么能保证我看的那结果最后跟科学检测一样，对吧？我只能说通过我的判断，通过我对他的这种艺术风格的表现和分析，有可能这件作品对啊，你用科学手段一检测，检测对了，确实是那个年代的。但是你说你让我保真，这种类比啊，为什么说它不能保真？你比如说。那我随便拿出一件作品，我说它是歌谣啊，那些老行家，那些啊，就是在这个他自己的经验都已经形成习惯，玩了一辈子的藏家，他说我这东西新，他说你不是，对吧？因为他那个类比啊，他就拿这新旧比，对吧？他不考虑别的，他就考虑新旧，对吧？你考古专家他就跟我说了，他说你这东西啊，我考古时候我在那个窑址没见过整器。你这也不对啊！那故宫专家就说了，你这东西故宫博物院没典藏，啊，其实他们给我做这判断都是类比，他都拿这东西跟他自己接触那个比，而我判断这东西，你比如说我判断它工艺，判断它材料，我是综合的把它结合在一起判断的，就是这种工艺、这种材料，包括它的胎釉啊。做成这东西，我判断它是宋代作品，并且根据以往的这些这个老一代鉴赏专家的这种经验和体会，那你不信，你跟我说，你非得让我保真，我没法保真，我就只能告诉你，我说这东西啊，它这材料现在没有啊，没有，他也没有人信呐。他说这东西，他认为现在什么材料都能做出来，都能有啊。你像那个昨天我给朋友们做那个节目，你像金国荣先生。啊，他自己长的紫金土，你们看他长的紫金土有多难。初秋的清晨，杭州城北的凤凰山显得格外幽静。由于近几次仿制粉青原洗的失败，导致金国荣之前储备的紫金土几乎消耗殆尽。紫金土是南宋官窑最重要的原料，可以说，没有紫金土就不可能烧制出南宋官窑。如今的杭州城，紫金土的存量并不多。这次，金国荣也是来碰碰运气，看能否再多搜集一些紫金土，为后面的创作做准备。经过反复寻找，金国荣终于在一处山脚发现了少量的紫金土。这紫金土非常好。紫金土一般它就是山里面，它就是也是夹层，就中间这么一层，像夹心饼干一样，就中间这么一层是紫金土，其他边上不一定是。然后像这个边上，你看这里，像这个高岭土一样，像这个就是含铅量就比较低了。杭州南宋官窑主要的成分，它就是杭州所特有的那个紫金土。紫金土呢，含铁量比较高，里面铁的成分高的话，大概有5%到6%左右。因为官窑有几个特点嘛，
就是止口铁足。这个止口铁足它是怎么形成？就是因为它那个官窑的胎里面含铁量比较高。因此我说的这个概念，我说的它这个东西，这个材料稀缺，我只能说对那些他真知道这材料稀缺的那些藏家讲，对吧？那你认为它不稀缺，那你跟我就，你非让我保真，我跟你保也没用，那就是纯粹就是抬杠，对吧？你再比如你说昨天我给朋友们举那例子啊，我跟你说，你比这个艺术品的这些工艺和它的这个制造的这种这个技艺技巧，它能决定它价格，它没人信啊，他认为现在的工匠都能够做得特别好，对吧？那我拿过去的东西跟现在的东西比，也是类比，类比比的就是它的这个制作的成本跟它这个工艺的这种水平啊。你比如说啊，我拿这件作品啊给朋友们说，你比如说像这件提梁壶，你看这种做这种造型啊，这属于是这种异形的了，这个作品这种提梁壶啊，你像这样的提梁壶现在啊，它的卖呢9万块钱一件的那提梁壶，对啊，手工做的啊，都是汝窑地区的那些工匠做的。你看他现在做的那种9万块钱的提梁壶，你看他的底都做不到满釉之烧，对吧？啊，你像我的作品满釉之烧，那我跟你说，我现在啊做这种工艺啊，就是他即使9万块钱这么贵的东西，他都做不了这满釉。那你不信，你非得说这东西随便能做，那咱就没法谈，对吧？你先别说它真假，对吧？那我跟你讲，能做这种工艺的，能够满釉之烧的啊，只有宋代啊，北宋官窑那一个很短的那个时期能做出这种芝麻之钉满釉之烧的。那你不信，那就没办法，因为很多藏家啊，他并不知道这些工艺流传啊，到现在以后啊。啊，他会制作这东西难度有多大，制作成本有多高，这个他都不懂。你跟这些人，你跟他越是这些人，他越爱跟你问真假，让你保真假。啊，你比方说这东西，为什么我遇到他，我遇到我能买我就买，对吧？因为我知道现在他这个工艺，他这个制作的这个水平跟成本啊，9万块钱的作品不如这个，我就可以跟你这么保证。啊，你再比如。还是说类比澳门中信啊拍的那件作品，就是这作品啊，他那件估价285万，抵押贷款满釉之烧啊。那你像这件东西，我只能说啊，我保证不了它真假啊，但是像这种作品曾经上拍过，人家给他估价285万港币啊，就跟我这作品一样满釉之烧，他那也贷款，他那是隶书款，我这是篆书款，对吧？也就是说呀，我只能说呀，通过我自己能看到的，能告诉你的，我跟你比较。至于真假，你得自己明白啊。我给你保真，我一个人保真，同时站出来三个人否定他，对不对？那有什么意义呢？因此，我对我自己的这种定位啊，我是经营艺术品，我不是跟你卖真假。啊，因为啊，这个过于关注真假的这些这个藏家或者是那个专家呀，基本没有一个真正懂这种类比这种方法的。你看我做节目都是给朋友们介绍它真，为什么真，我都给你比较啊，包括它的工艺跟它价格也给你比较，这就叫类比。那专家告诉你这个一眼假，为什么假不告诉你，对吧？那就证明他连基本的这些科学素养都没有，他不知道什么叫类比这种方法，对吧？假假在哪儿？你必须得给人说清楚吧，人家给你钱了，给你钱你都说不清楚，那你不成骗钱的了吗？对不对？你懂不懂呢？所以我跟朋友们讲，我不跑真假啊，就是我介绍这些作品，你想买，我告诉你，我认为这东西是宋代的，只能说我认为，你让我保证它就是宋代的，我保不了。因为我一个人说完以后9个人否定我，对不对？那9个人真懂不懂啊，对吧？他连基本的类比都不懂，他天天就在那儿告诉你真的假的假的真的，对吧？所以这个咱们这个中国藏家呀，这个最后陷在这个泥坑里，就陷在这儿。他不是通过收藏啊，通过比较增长知识啊，他就是在那儿赌博，在那儿压注啊，就跟那个赌博一样，买大买小，就这个，是吧？所以像这样的这个藏家，
我也没法就是跟他就是说我做那些承诺，我也没必要做承诺，因为这东西毕竟最后只能是给那些有缘的和懂的人预备的啊，在任何社会任何时代都是一样，对吧？那些最好的作品肯定是集中在那些最有眼力或者最有这种支付能力的那藏家手里，这全世界各地无一例外啊，所以没必要就是说你跟我追究这个真假，我不敢保真，就证明我有心里有鬼，根本就不是那回事儿啊。那科学检测也不是像大家想的这么简单这么容易的啊，真的要科学检测，你比如像就拿这个歌谣检测来讲，大家知道那歌谣经过几轮检测，从60年代就检测，60年代检测当时下的结论说那歌谣是景德镇的作品啊，那耿宝昌先生在那个文章里都提过，所以耿老还一直耿耿于怀，就是说那时候可能由于设备技术条件的限制把它归到景德镇去，是不是再重新检测一下啊？就是包括这次2017年18年这次检测，在那以前也就经过五六轮了，故宫的上海故宫博物院的最后才确定，所以有的那个藏家就想把这个押宝你做一次检测就给你做出这个结果来，那纯粹你就是不知道这里边的情况啊。你比方说你像这东西真的，你比方说有国家的这个权威的机构他说啊，名人堂这个东西我们觉得值得测一下，那没问题，那我绝对配合啊，这个藏品我还可以提供给你让你检测去，对吧？那私人那就赶紧就算了吧，你没有那精力没有那权威性啊。你像那歌谣检测那是国家项目，以国家的这种这个就是这种背景出现，故宫博物院啊，上海博物馆这些最权威的机构，就折腾这么多年才得出一个结论。你一个私人藏家出去，你做一次检测，你就知道他那检测给你的结果就准吗？对吧？所以这东西啊，就是说我自己的这个观点，我认为这个类比这种方法呀，你只要用对了，当然说你跟什么比啊？你一提汝窑就跟你心里那 2.3 亿比，那永远看不对啊！但是你要是跟它的工艺跟它的材料跟它的技法比，那你可能就有这种收藏的余地了。